下雨天就要撑伞，三步世界的要放慢，第一步拉开着门抢着买单才制造浪漫。我每天练身材，字典里没有怎么办，你开口我风雨足，不眠不休不嫌麻烦。哦哦哦哦，一次次单恋没有机会给我表现，没有机会能够把一片。哦哦哦，心睡醒了，你的眼光终于看见我了，温柔沸腾了，一个人的寂寞终于被你终结了，爱情跟上了，逢年过节不怕被关心了，谢谢你爱了，我能一直爱你，爱我是最幸福的。喂喂喂，可别又睡着了，我好不容易等到的爱情它在哪里呢？来杯咖啡，来杯浓茶，来听我说，这次一定是真爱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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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爱情睡醒了，你的眼光终于看见我了。啦啦啦啦啦啦，谢谢你爱了，只爱你，爱我是最幸福的。赶快按下按钮，订阅梦田文创。这个人好像在哪儿见过。不管他了，先找小贝再说。喂，都准备好了？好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拖住他一整天。我在穆家面前吹吹风，让向家这门亲事彻底落空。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怎么回事？人怎么还没来啊？哎呀，你没看宾客都在这等着了吗？对不起，恐怕路上堵车吧。再等一下好吗？我说你们向家，你们向家怎么做事啊？是是是，真是对不住，抱歉啊。妈，我给天琪打电话，他手机关机了。这个时候还不来，会不会？不会的，我不是跟你讲过了，他跟马克在一起呢，应该马上就到了。瞧你急的。吃一点安眠药不就行了？那东西吃多了会死人的，你知道吗？死了怎么办？哎呦，你笨呐！你少给他吃一点不就得了？少吃一点，一会儿醒了，他醒了跑了怎么办？干脆我给他一把，打晕了之后，我拉着他，兜他一点，这还比较靠谱。比较靠谱？你知道他会死人的，赶紧想办法。哎，有办法了。上厕所我呀。
夏夫人，穆小姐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我说嘛，马上就到。穆小姐，你今天真漂亮，恭喜啊！谢谢。天琪呢？怎么，总经理还没到？哎，他不是跟你在一起吗？我们一起出来，走到半路，他让我去办点事情，他自己打的过来。他还没到。站住！看你往哪儿跑！跑啊！跑啊！跑啊！跑跑跑啊！谁派你们来的？我就不告诉你！少跟他废话，把他绑了！怎么，天琪电话还是打不通？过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，到底去哪里了？现在比原定时间晚了这么多，宾客的情绪肯定很躁动，再加上到场那么多媒体，这样下去肯定会出问题的。那你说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我不能再等了，我必须马上出去控制场面，再等天琪过来。天琪啊！据说这枚戒指可以帮人找到真爱，我找到了你。怎么每次倒霉的时候都会遇到你？我是刘小贝，我要用行动告诉你，杀人也会像钻石一样发光。据说人快要死的时候，你心中的重要记忆就会像电影一样在脑海里快速播放。为什么我人生电影的最后一个画面会是他？出人命了，你还好意思问我怎么办？我告诉你，你要不想蹲监狱的话，照我说的去做，找辆出租车，制造假车祸，啊？制造假车祸你不会吗？奇怪，订婚仪式怎么还没开始啊？是不是向天琪反悔了，不定了呀？不可能，向天琪一向很守时，更加注意郝丽的形象。
这种终身大事不可能推迟到现在还不给大家一个交代。会不会出什么事情了？我过去看一下。各位久等了，是因为我的化妆师太过于精益求精，但是看到各位的眼神，我承认他是对的。果然是木之情，这订婚仪式的男主角还不到场，让个女人出来撑场，真是。知情小姐，向天齐总经理为什么没和您一起出现？他到底去了哪里？是不是也和您一样被化妆师拦住了呢？天齐是我们豪利的总经理，当然不会像我有这么多时间可以花在这张脸上，但是每一天我们都有这样或者那样的事情会等待他去处理，所以请各位稍等，相信他的出场一定会像我一样给大家更多的惊喜。我们也知道向总经理业务繁忙，可是订婚毕竟是人生大事，他为什么没和你一起出场呢？对呀，难道有比木之晴小姐更重要的人？难道有比订婚更重要的事情吗？是啊，请你发表一下意见好吗？来，请你发表一下意见好吗？发表一下意见吧，穆小姐。你再说一说，穆小姐。到底有什么事情吗？解释一下好吗？到底是谁啊？穆小姐，还不来呀？不会是有第三者吧？我们一直在等，大家一直在等。我希望你把事情说清楚，天齐到底来还是不来？你们把这场订婚仪式当什么？把我女儿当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我们穆家绝不能让人这么欺负。这件事情我们做的的确不够好，不过我们绝对没有无视你们的意思啊，请你放心，天齐肯定会对这件事情和知情负责到底的。那现在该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我们很没面子？你跟我说说该怎么办。爸，你别拉我。爸，你别激动，天齐真的是有事情。你现在还帮他说，事已至此，这不说明很多问题了吗？爸，哎，你好，请问向总经理到现在都不出现，那是不是不打算来了？怎么可能呢？天齐为了这个订婚仪式，早做足了准备了。啊，知情。穆小姐，这次你一定要听。穆小姐，小姐，穆小姐，小姐，说几句吧。哎，穆小姐，向总经理一直不出现，他是不是不想和你订婚了？是不是你们穆家担心向家被向家拒绝了？穆小姐，你们之间是不是出现了什么问题啊？是啊，是啊，请说一下吧，穆小姐。这你不要再问了，好不好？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大家先不要着急，一个一个来。谢谢，请你们不要再问了。谢谢各位，在所有的颜色当中，哪一种是最美丽的？苔藓的灰，天空的蓝，岩石的褐，沙尘的黄，树叶的绿。黄昏时，岛屿漂浮在海面的金色，以及里面的珍珠色、山影的紫色，月亮被云陪衬时的淡白，星星在天空闪烁。在我看来，没有一样比得上穆之晴眼眸中因为欢喜而发出的光芒。为了留住这道光，我宁愿离开人间，离开天堂。跟我走吧。知情，曾经不止一次的幻想，就这样的把你带走。虽然知道你可能会怪我，但是这一次，就请让我做你的骑士，把你从恶魔手中救走吧。
从不惊慌，从不出错。我穆之晴从小就以向天琪的标准来要求自己，可是这一次我竟然会没有任何的反抗，就被如风带走，而且还是从自己的订婚仪式中逃开。啊，天哪，我这是怎么了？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为什么要把我从现场带走呢？我来救你啊，难道我看着你被记者围攻什么都不做吗？可是你知不知道这样做会造成多大的轰动啊？我都不知道明天记者会怎么写，你就这样把我从现场带走，你让千玺颜面何存呢？你到现在还顾虑他的感受？他人呢？他要是在乎你的话，为什么一直不出现？为什么让你难堪？我宁愿明天报上看到艾瑞克横刀夺爱，也不愿意看到你成为向家的弃妇。你天气出事了，什么？啊！哎，8000块钱就换来这么个玩意儿啊？啊，真是。妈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人家是叫高雅艺术，不是用钱来衡量的。你以为你妈妈我真的不懂啊？好歹我也见过你们的爸爸谈过。嗯。啊，那个时候啊，他英明神武，风流倜傥。我知道，我的婉心女神也是神，英明神武，风流倜傥。啊，喂，不懂成语就不要乱说。不过啊。我们的美秀妈妈当年确实是被爸爸的钢琴声给迷住的，当时还每天送给爸爸鱼呀、海鲜啊之类的。哎哎哎，喂，你妈妈当年我也很不错啊！啊，想当初多少人追在我的屁股后面，哭着喊着求着我嫁给他，我都不肯。是吗？好多吗？啊！哎，我们怎么听说好像只有郝村长一个啊？对呀，打住，打住。嗨，那个糟老头子怎么可能跟你们的爸爸比呀？哎呀，你妈妈我呀，就只被你爸爸给迷住了。只可惜，为了建小学，没等我嫁给他，他就把钢琴给卖了。这么多年，我每次梦见他，就能看见他面对着大海弹琴的样子。还是那么的帅，一点儿都没变。他要是知道了你为了孩子们把钢琴又买回来了，他得多高兴啊。妈，今天应该高兴才对吗？一个男人也不能老忽略我吧。伯父伯母，天气怎么样了？公安局正在全力帮助寻找，结果在天琪下车的地方发现了他的手机。经过调查，有可疑车辆在周边徘徊，现在他们正在全力查找，一有新消息他们会马上通知我们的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
如果要是我坚持送总经理到现场的话，就不会出现这样的问题。对不起，马克，这件事情一定要保密，以免引起不必要的猜测。我明白。艾瑞克，今天你的举动太疯狂了，我都吓死了，真不知道你要做什么。对不起，伯父，我今天的举动太失常了。这不怪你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我们项家，想帮我们项家。志晴啊，我看你也累了，先回家休息吧，一有新消息我会马上通知你的。另外你父亲那边希望你帮我解释一下。我不要回家，我在这里等天琪的消息。不好意思打扰了，请问你们是向天琪的家人吗？经过勘查取证，我们已经证实这辆出租车隶属于万隆公司，但是一年前已经报失，现在有可能是一辆非法出租。在车里我们找到了向天琪的外套，里面有他的证件、钱包、钥匙及一枚戒指，所以我们确信向先生是因为乘坐这辆出租车而落海的。你冷静点，冷静点。确信？你们凭什么确信呢？你们到底查清楚没有？车里根本就没有人，你凭什么说出事的就是向天琪啊？知青，你冷静点好不好？穆小姐，我们已经再尽全力了，但说实话，这一带风浪很大，我们找到生还者的希望是很渺茫的，因为车子刚好砸在岩石上，所以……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说他死了，说他不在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们已经订婚了，他不可能丢下我不管的。你们找不到他就是你们的失职。知青，你振作一点好不好？你看一下伯父伯母，他们也需要你的照顾，如果你不振作的话，他们以后还能靠谁呢？他不会让我们白发人送黑发人的，他不会死的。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。冷静一点啊，伯母，不要太伤心了，天琪一定会没事的，一定是他们没查清楚。放心吧，有我在这里。如风，带伯父伯母回去。不行，我留在这里，你送他们回去。不要。知青，不要留在这里。你到底懂不懂我的意思啊？我不要你在这里自我折磨，我不要你装得这么强大，你留在这里是没有任何意义的。你软弱一点，哭一声喊一声说一声我害怕行不行啊？你不要跟我说这些，你只要告诉我天琪没事就可以了。还有你记住，伯父伯母现在很需要你，除了天琪，在他们的心里你也是他们的儿子，你必须带他们回去。王警官，这里的水流太凶猛了，我们实在找不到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对不起各位，这里的水流实在太凶猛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什么？
是不是知道我今天要来看你，所以在跟我打招呼啊？嗨，在这儿呢。你今天是不是很开心啊？因为啊，我把你的钢琴赢回来是我在亲一只青蛙吧，救命要紧。奇怪了，平时看到我就大吵大闹的，今天怎么这么安静啊？喂，你还好吧？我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应该是我问你才对吧？哎呦，我去城里比赛遇到你，在桃李村卖个盒饭也遇到你，现在连我大半夜来海边散步还是遇到你。哎，你怎么那么阴魂不散啊？对不起，我只是不知道我。哦，对不起？你居然也会说对不起啊？
你脑子不会撞坏了吧？这是哪儿啊？哎，是你半夜来这里游泳溺水。哎，好了，算我倒霉救了你。不过，我现在要回家了，不许跟着我。我。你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我没有恶意。这是哪里啊？这是什么什么哪里啊？你不会在前面加一个请字吗？我们可没有义务要专门回答你的问题啊。是你把我带到这里来的？当然，我今天晚上已经是第二次救你了，我当然也希望能够把你送去什么医院啊、派出所之类的。可是你知不知道你这个人有多重啊？我根本就背不动你，所以只能把你给放在这儿了。哎，姐，明明是你骂人家的，人家怕别人知道你很，明明是，哎呦，是你晕倒了，我才把你给救回来的。你怎么把我救回来的？当然是把你给背回来的了。啊！哎，我见过你，你上次在猴地的时候，你还跟我姐吵过架呢。豪丽，你姐？你姐是谁？我姐当然是刘小贝啦。啊？上次参加比赛的时候，你还骂她呢，你这么快就忘了呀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我们见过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现在敢在这跟我装失忆，自己做过的事情不承认，怕说出来丢脸啊？哼，还不记得？请问你对什么有印象啊？你记不记得你是怎么欺负我？记不记得是如何去破坏我的比赛，然后又是怎么着把我的初吻给夺走的？初吻？姐，你竟敢夺取我女儿的初吻！我还拿宝贝的爸爸的衣服给你穿，我早就打死你！早知道我打死你！几口人，银行账户上有多少钱？有车有房吗？他什么呀？他什么呀？初吻都没了，我还不问清楚他的家庭底细？我是谁啊？我怎么都想不起来了？
有想对你怎么样，你何必在这装失忆装得那么像呢？宝贝啊，过来一下，过来一下。哼，过来一下啊。我怎么觉得他有点不对劲啊？怎么他好像是真的失忆了啊？跟我们装，我们就陪他装到底，然后呢明天想办法把他赶紧给送回去。他这种人啊，我多看到他一眼我就觉得心里不舒服。祝你成功。我问你，你不知道自己是谁对不对？嗯，这么说也不知道自己家住在哪里。嗯，很好，我们知道你呢是我们家的一个远房亲戚，今天到桃李村来玩了一整天，后来就睡了一觉，也许是因为睡得太久，所以你脑子糊涂了，就忘记自己是谁了。但是没关系，我们明天会把你给送走，所以你今天在这睡一觉就可以了。 OK， 就这么定了。撤撤。妈，他不是我们家的亲戚。撤。你们哪一位可以和我到外面谈一谈？哦，我去吧。天琪。哦，郑天。啊，还是我去吧。好。郑天，郑天。天琪他在哪里？天琪。天琪他。天琪。妈。爸。医生说让你好好休息，你就别担心了啊。可是我这心里放不下他。我懂，我知道了，郑天。但是你得放心呀，郑天，你得尽快站起来。郑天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说我们两个退休以后啊，还有好多事呢，你要陪我画画，你还要陪我去跳舞，还有你说你要带我去周游世界的，那你不能在这儿总躺着，你得尽快回家啊。如风，如风，你去找天琪了吧。天气有些感冒，他在隔壁房间休息。是啊，他感冒了。伯父，你要好好把身体养好，别忘了天气和知情的婚礼上还等着你来主持呢。如风，你跟我说实话，我知道天琪并没有回来，但关于你伯父的病情，那位医生怎么讲呢？与其说不好，不如说糟糕。糟糕？糟糕到什么程度？时间不多了。我。妈，妈，小心点。喂，什么？谁允许你们停止的？我跟你们说过多少遍了，他没有死，他不可能死的。
继续找，一定要找到他为止。芷清，别这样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的。妈，你放心吧，天启不会有事的。从今天起，我穆之晴就是向天启的未婚妻。起床啦！赶紧起床，走人！哎，我们这是去哪儿？去你家。啊？一定摆脱你。所以我现在唯一能相信的，就只有你一个。从今天开始，就由我来暂代总经理一职。这个人好像失忆了。他不知道自己家在哪里。赶快按下按钮订阅梦田文创。来不及说了，总有一个人是心口的朱砂，想起那些话，那些傻，眼泪落下，只留一句，你现在好吗？双手是对的。